今天又是讲药食的一集啊。我们今天会给大家分享一个很好用的食物，不仅可以治疗咳嗽、消化不良，还可以减肥降血脂哦。大家好，我是你的健康好朋友张医师，今天给大家分享金牌清肠夫白萝卜。消化不良的克星。白萝卜在中医里是很常用的食疗，它最突出的作用就是能够改善胃肠道的功能，帮助消化、排便，还有改善肠道菌群的平衡。尤其这个时代很多人都吃得不健康，不止油腻而且还摄入了很多的化学物质，包括激素、抗生素、农药等等。这时候吃点白萝卜就能够起到解毒的作用，帮助人体把这些毒素排出去。现代研究发现白萝卜里有大量的淀粉酶，可以帮助人体分解淀粉，而且还能够起到保护胃肠道黏膜的作用。如果大家习惯在外面吃饭，吃的也不健康，时间也不规律，那么最好每周能够吃2到3次的白萝卜，帮助我们人体恢复和修复胃肠道。临床经验里有的人消化不良，有胃病，大便也不好，只要坚持吃白萝卜5天就能起到很好的效果。这比买保健品或者药物还有安全和健康，大家一定要试试哦。化痰止咳的天然食材。我们中医里还有一句话叫肺与大肠相表里，说的就是胃肠的消化功能、排泄功能不好的话，就会引起呼吸道的感染。大家自己观察，只要身边有人感冒咳嗽了，你问看他们大便是不是不好的，不是有长期便秘的问题就是大便黏黏的冲不走，这些都代表我们肠道存在慢性炎症的情况。人体的废物排不出去，伤的第一个就是肠道的细胞。肠道如果做工不良那么伤的第二个就是肝脏、呼吸道还有心脏，大家一定要重视。中医有2000年经验在使用白萝卜治疗咳嗽感冒，只要让病人的肠道通畅干净了，那么病就会很快好根本不需要吃药打针。我们在新手妈妈的退烧秘籍里就有一个用白萝卜退烧的案例，大家可以看看哦。肝最喜欢的食物。白萝卜还可以预防肝病、治疗肝癌哦。我们在消化不良的视频里说肝是一个沉默的器官，就算出现问题也会隐忍，一旦检查有问题，那都是中后期的事了。而肝脏是一个排毒的器官，肝脏会把毒素排进肠子里，然后通过大便排出体外。如果我们大便不好肠子功能也差，那么肝脏排进肠子里的毒素又会再次的重吸收，又要再一次增加肝脏的负担接触大量的毒素，这就会真正的促进肝病的发生。所以我们告诫大家，要预防肝病，一定要从照顾肠道健康，有一个良好的排便习惯开始。研究发现白萝卜真的有降低肝脏炎症、抗肝细胞纤维化，还有预防脂肪肝的作用。而且日本研究发现白萝卜对肝癌细胞的增殖有显著的抑制作用。韩国在之后也加入了研究发现白萝卜里的萝卜硫素也能抑制胃癌细胞的生长哦。好吃健康的食疗方。另外白萝卜还可以降血糖、降血脂、减肥、抗氧化，这些功效还是离不开白萝卜清理肠道、调整胃肠功能的作用。下面我们推荐大家一个很好喝的食疗，就是红白萝卜海带汤。白萝卜1根，红萝卜1根，海带适量，一点枸杞，调味料适量。煮法很简单，就是把萝卜都切片，可以去皮也可以不去然后和其他料一起放在锅里，加适量的水煮就行。可以用高压锅，然后每个星期喝3到4次就行。如果想要减肥的还可以晚上不吃，就喝这个汤，喝2碗都不会变胖，只会越来越瘦哦。最后还有一个用白萝卜的皮止痛的方法，我们在讲脚跟痛的视频里有谈到，大家可以看看哦。做个视频不容易如果觉得我视频有帮到你，可以按赞、订阅加小铃铛，把影片分享出去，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每天都会有最新健康资讯为你保驾护航哦。